测验的是，不论说你们是任何的关系都可以测，因为我要问的是他是否还继续喜欢你、爱着你，这个是分手断联人可以用，或者是你们曾经暧昧过都可以，跟他是否真的曾经为你是真心的心动，跟他有没有真正的爱过你，因为有时候我们在一起玩了之后，你也会觉得怎么都没有被爱的感觉。那我们说。感情，我们最害怕的就是我跟你在一起的之后，我才发现我好像没有恋爱的感觉，反而好像我在跟自己一个人谈恋爱，所以这时候就来挖掘说，到底他是不是那一个真心有对你好，跟掏心掏肺为你爱的人？我们说，在这个世界上遇到一个真心对你的人，真的非常的不容易。反而有时候我们真心相待的人，他伤了我们，伤痕累累。反而是旁边那些默默关心跟无条件支持你的人，给你一些温暖，甚至也有可能是路人甲，你走在路上，人家对你的微笑或一个帮助，都比你真心付出很多的那一个人来得好哦。反正真心对你好的人不会说太多感人的话，但他们绝对会行动哦，好吗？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呢，你所测的一个人他有没有对你真正的心动，是真心不是利益的，跟有没有爱过你，选择你有感应的牌卡。我们来看一下你所想的那个人，他有真心的爱你吗？甚至他曾经为你真正的心动吗？不是利益啊，或者是什么？所以这一个人他对你的想法是如何？我们今天就简单的看一下，不然太沉重，又有人要哭了。留言都跟我说哭哭，别哭别哭，哭了会变成猪，这样人家就不喜欢你了。一定记得眼泪是珍珠，好不好？我觉得这一个人，你要说他有真心的喜欢你吗？他对于你其实一开始他就已经有一种我们说的展开一种，虽然有一种防卫心还蛮强的，所以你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到他有真的为你心动吗？很遗憾的，这一个人他没有真正的为你心动，可是他有为你伤心，没关系。相都秉持的一句话来拍手拍起来，为什么？我就是属于那一种，分手了以后我会跟他说，我不能成为你最爱的人，我要成为你最恨的人的那一种。那这一个牌确实，你有成为让他伤心的人，那他对于你的防御心思还蛮强，因为这是一个警惕的意思。他一直在密切的观察，他对于你他是不采取任何行动，我觉得他放在他的心墙里面，可是他是有抬头在看你是不是适合，可是他终究没有翻过那个墙来，因为他一直觉得现在先不要做任何事情，他观察你，以后有时间再采取行动，所以他是把你保留在观察名单里面，因为他觉得跟你之间的关系他要保持冷静，他觉得他对你可能还不够那么的了解，甚至于他觉得他此时那时候跟你交往的状态，或者你问的这个一个人，他觉得他现在不想要他的心被任何人的情绪所影响了，所以呢，琐碎的争吵、循环的争论啊，他觉得很烦，所以呢，他想要摆脱的是任何动荡的尘埃哦，就是动荡的事情啊，他都不想。所以呢，他想要更看清楚的是你到底是怎样的人，他才愿意打开他的心，然后把他掏给你。所以他暂时对于你是保持那种意识，除非你没有危险，那情况就改变。那就来，怎样的情况可以改变？来，他受伤了，所以也就代表你如果问我，我会觉得一开始他跟你来往的时候，你一定是先让他受伤，所以他才会筑起心墙。因为正常人来说，什么时候我们才可以伤到你爱的人？就是当你付出真心的时候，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不是生与死，而是我站在你面前，你却不知道我爱你，所以他把他的心掏给你了。所以这一段关系，虽然我刚才说的那一句话，也就代表我觉得一开始他跟你相遇的时候，他有可能已经把他的心掏给你，可是你有可能一开始你就拒绝他，所以导致于他的那一种温柔跟耐心，他觉得你不够珍惜，所以他现在正在一个孤独的心墙里面探着头，不愿意翻过墙，因为他不能很肯定你是否可以陪他走过风风雨雨，他也不能肯定你是否愿意在他困难的时候拉你一把，愿意在他无助的时候给他温暖。他不知道你是不是可以在他失意的时候陪他聊聊心事的人，那你如果说你都做到了，那只能说警惕。什么叫做警惕？他确确实实的，他太害怕受伤了，所以他就不敢把他的心掏给你。就算他掏给你，他的心其实都在流血。你也可以
某部分人说他的之前的感情状况情伤太重，所以他不敢翻墙朝你前进。那他跟你的来往，他也是保持着心痛的程度在来往，所以他会把你当做前面的替代品。所以这一个人很长，他跟你相处的时候，你没有做过的事情，可是他会因为他以前的伤痛而觉得你有做，或者是觉得你很做同样的事情，他就伤心。所以大部分人会说，可能这一个人会觉得你有一点像他的前任，或是让他受过伤的人。所以啊，不论生活多么的忙碌，这一个人有要珍惜你嘛？我目前看到的是这一个人，他就是观察你，所以那时候他没有真正的把心给真的掏出来。所以他跟你之间是什么样的关系？这个是玩乐的关系，所以加速，他跟你之间的关系太快了，所以就代表说一开始的时候他做事其实他很小心，可是如果他确定了你很安全，你不会让他受伤，不会让他这样子的遗憾，让他确实他会当时候的时候他是有把真心很快就抄给你咯。可是我觉得这一边很快就受伤了，因为这是很快速的意思，拥抱变化，甚至在拖延会减少结果，所以其实他看你还有一见钟情的能量，可是你们两个遇到了一些障碍，当下如果没有迅速的解决，那很前进，那这张牌有一种警告，其实是有人在阻挠你，那也有可能是前任啊、前妻，或者是前男友、前暧昧对象的那种干扰在里面，所以导致于他没有办法朝你前进。但很明显的，你绝对有让他受伤，而且在一开始的时候，所以这一段的真心，你说有付出吗？还来不及付出，就先被你伤心了。那也有可能某种程度，你做了跟他前任一样的事情，导致于他觉得他的感情不被珍惜就淡了，人也没被珍惜就散了，所以这段感情就来得很快，好吗？这就是给你的牌卡。所以可能很遗憾，那时候你没有真心的进入到他的内心里面，可是却有让他伤心。可是这种伤心比较是算他自己的想法，最后面你们的关系就可以快速的结束。但是这段感情你始终他犹豫不决，对你防卫心很重，心还没有交出来，但是就算交出来也已经是受伤的心。你要吗？你要去帮助他走出这个人生的结吗？好，所以确实他对于你的感情比较像是复刻记忆，用前任的回忆再来爱你，所以你就有可能是替代品。 OK，喜欢我的牌卡，记得给我个赞。如果有验证你们的故事的话，请留言起来让我知道。留言加订阅可以获得20分钟免费的视讯占卜一次哦。那当然，如果你已经使用有经济困难，或者是其他理由都没有关系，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呢，每三个月指定日有一次免费的占卜领取。那如果说你们喜欢香香天跟心，你们的心没有办法满足你们，记得小额的付费可以抢先看到芯片。那想要学占卜术也是在会员频道。会员频道只有电脑版才可以加，所以手机一直找不到。好，那我们明天见。我们来看一下你所想的那一个人，他到底有没有那时候真心的爱过你，有没有掏心掏肺，你有没有进入到他的心，他要把爱给你吗？信任哦，今天的牌都不是很明确，有一点难解，相头痛我们今天就简单就好，三张。我们说呢，这张牌是信任，那信任呢就代表说一个人的情感感情呢在人际上需要得到信任，那也就代表说他觉得跟你之间建立信任感非常的重要，那在感情上也确实他觉得跟你之间有建立到那种稳固跟可靠的关系哦，所以他那时候非常的相信你，他而且他非常的想要赢得你的信任，所以你们两个人之间在学习信任的关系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哦、那也代表说他跟你之间他这种信心跟信念，他要非常勇气才可以跟你朝向未知的未来前进的。他在不安的时候，可是他拥有你的信任的时候，他确实觉得他的灵魂在呼唤着他，你跟他之间他会为了你勇敢的飞进未知的领域，所以恭喜你，他有让你进入到他的内心，可是他知道你跟他之间的关系是没有办法停留在现状的，所以我不知道你们是什么关系，姐弟恋、分隔两地还是什么关系，让他觉得虽然他让你进入到他的心了，可是你们两个人不适合再用同样的方式继续的下去跟继续的前进，他知道你们两个人之间是需要改变的、哦、而且要离开舒适圈才行，那还要去进行探索，可是他踩在这个石头上，他在起飞
去探索跟犹豫不决停留在这，他都还在挣扎，所以就是代表他有让你进入到心，又把你推出去，进入到心又推出去，他在犹豫不决当中。那可是他知道他是爱你的，只是他不知道什么时候适合去进行那个跳跃，然后把他的翅膀展开并且飞扬。他很明白，如果你们之间关系有一段日子了，他也觉得他是不是错过那个时机了，所以他会很害怕去说出口，所以他找个借口待在这。他的舒适圈反而是这个岩石，那这岩石有很舒适吗？也未知。可是呢，他飞出去，他确实他只要展开他的翅膀就飞了，可是他犹豫了。所以我们问的是说他有没有真心的爱你，确实他有，可是他太害怕受伤，他马上真心又收回去了，所以你一定有感受到，所以他一直犹豫不决好，你们的感情。可是他知道你是支持着他的，他知道你是安全，他也知道朝你前进是一个安全的，可是他觉得跟你在一起他会失去他自己，他找不到他自己拥有的是什么。所以这一个人呢，如果你要让他为了你再去勇敢的爱一次，你必须得说放下控制欲，放下一些状态，因为这一个人等他想清楚了，他会逃离这个舒适圈，展开双翅，给你惊奇的生活，朝你勇敢的前进。所以他会不会飞翔？他是会的，其实独角兽是会飞翔的，好不好？只是他需要信任，所以你可以给他更多的信任感，好，安全感。如果你那时候给的信任感够足，那确实安全感也够足，你们两个就前进。所以你们两个那时候如果因为安全感吵架什么，那确实这种关系就断开了。其实你拥有的是一种强大的治愈能量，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觉得跟你在一起他很舒服，可是他要去考虑，那是来自于他自己太害怕逃离舒适圈了。某种程度他觉得你不由自主的跟他说一些话的时候，特别是他的状况的时候，他会觉得你很了解他。有时候他没有说的事情平时也没跟你提，或是内心的想法面对你的时候，他会发现你都知道，你的心呢好像都可以跟他交流。其实这一个人确实他是真心的跟你说每句话的时候，他都在交流。虽然他有时候会退后，是他害怕，可是我这边从很明显的看到你用一种难以言喻的那种治疗他内心的能力，能够让他的心里面然后变得强大，甚至直觉力很强，所以他觉得跟你之间是一种修复疗愈的旅程。所以我这边可以100%告诉你，他把他的真心给你了，可是他会希望他跟你之间的真心的水平是得到疗愈。那有没有疗愉到？我告诉你，即使你们多么不愉快的结束，你确实有疗愈到他。当时候他跟你认识的时候，他有那种受害不安感跟逃避现实，可是因为跟你接触了之后，他原本觉得没有那么安全的地方，透过与你有一种神奇的疗愈的魔法，让他感觉到他的肉体跟灵魂都得到了一种解脱，甚至他甚至有感觉到前世跟你之间有那一种莫名的业力哦，而导致于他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他有那一种觉得得到救赎的感觉。我这边看到他现在的运气，不论你如果知道他发生任何事，那都是他前世业力的影响导致于他工作不好，或者是任何的感情不好哦。所以这一个人他今世来是要在还过去的债，那你反而是来疗愈他的，你是来疗愈他的、哦、所以你要相信自己，他透过于跟你，他很直觉的知道你是来引导他的，所以他有把他的真心打开。只是虽然他有犹豫不决，因为他多少害怕你看穿他，可是他知道你能看穿他，可是你不用紧张。这一个人只要你相信，你只要再去展现你的疗愈能力，或是透过你的灵能力，你们两个人之间将会重新的展开。因为他确实有把真心给你，来自于你那种莫名对他的疗愈感，甚至你一直在他眼里一直在闪闪的发光，你是他灿烂的疗愈者。那你就会说，那为什么当时候他对我的爱没有那么激烈？我说了，因为他有前世业力的关系，导致于去阻挡他不配拥有这么优秀的你，真的。所以呢，也就代表他这个人前世不知道做了什么，你可以去看前世今生的牌哦。而导致于就觉得这一个人不配拥有这么厉害的你，因为他是来受苦的。可是他跟你在一起了之后，他确实他比较不用受苦，他的心可以得到暂时的停靠。所以他确实有把真心给你，可是没有来找你是因为宇宙业力说不好意思，他还要再去还他的债哦，所以不可能让他享受于你的治疗。
所以呢，这张牌卡代表的是，当他用雷射光般的清晰的双眼看着你的时候，他知道你就是他想要的东西，他知道，所以他是真心的有来到，只不过他来到你身边好像很遥不可及，有没有？这就很像一个业力一样，有没有把它笼罩住？其实这是一个乌云。那你独角兽在天上飞的时候，你有乌云，你要怎么排开？你也可以说这是一个山洞，可是它背对的那一种洞穴的光芒，它做了一个停留。所以你在山洞这么的远，那也就代表它离你非常的遥远了，你不在它的身边了。可是你不用紧张，你就说你的直觉力很强，你只要真心的相信，他会在为你勇敢的采取行动。所以你说的这一个人，他还没爱够，他只是暂时去修他人生的课题，他还会再来爱你。虽然呢，他有一点混乱，有一点胆怯，可是因为他没有感受到你对他有发出任何的那种欲望，也就代表，除非你在意图强一点，告诉他说你很想要他，不然的话，确实他会根据旧有的模式，他会不太肯定跟没有自信，他不敢飞翔。好不好？所以如果可以，你可以有一点点的透露，什么社群之类，有些人就锁起来，然后还要人家来找你，这是天方夜谭。他又没有来找我关录音，他怎么知道你想他？你还锁得干干净净，还封锁他，对不对？解开你的封锁，发一个公开的社群，大家看到了，他知道你在想他。这个人他是都跟你之间是一种无限的存在，无限的可能，他还会选择你，并且创造你跟他之间的现实。所以这一个人他还爱着你，还在等着你来治愈他。所以这一个人有意念跟意图来朝你前进，他当下也有，虽然他当下犹豫不决了，可是他把他的真心真的有给你了。那你们中间真的会断开，也确实是他前世业力去阻挡，不让他来让你疗愈，不让他好过，就得看一下他上辈子干了什么好事情了，好不好？希望我朋友记得给我的占卜，这一趴还没有办法解决问题，记得留言加订阅，可以获得20分钟免费的占卜一次哦。那如果说你已经使用了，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呢，每三个月有一个指定日的免费文字占卜，通通大家可以领取起来。那如果像天天更新疗愈你的心，你都订阅了，但你还是没有办法满足，记得小额付费就可以看到香抢先更新的芯片在会员频道里，会员频道只能用电脑版的去加啦。那再来就是占卜术也是在会员频道里，我们来看一下你所想的这一个他，到底他跟你之间，他现在当时候有没有付出他的真心，跟爱不爱你。洞穴，哇，这个超多的。阴雨，我觉得你与其说他爱你，不如说他把你当家人，因为这是一个狼的牌，海洋，你们两个之间欲望很强，月亮牌，你看他就是前世今生必须要存在的业力的关系，是不是？又洞穴又原始人的这个洞穴，反而会让我觉得你是他人生中的避风港，所以这一个狼也一同的出现。我们说狼虽然这是一只，可是每一只狼不论多么的孤独，都会再去找说他人生中的是另外一个家哦。虽然我们说草原的狼有时候是一种骗子，他会确保事情不会照计划前进，他答应你的事虽然他没有做到，可是你会发现一件事，他其实是给你希望，可他给你希望是当下他想要拉拢你，可是确实狼还是有一点点的，虽然他们是群居动物，可是因为狼有时候他还是会有一点点那一种我们说的就是会让你失望跟走弯路的状态。那狼这一个骗子也代表说，确实他当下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他有很多东西是骗你，你说他有没有给你真心？我觉得因为月亮牌也是欺骗，这个真心比较来自于骗跟一个 promise 承诺，那会不会兑现？我觉得因为我们说有承诺又有骗子，那也就代表没有兑现，也就是他当时候可能连他自己都骗自己了。其实你那时候当下跟你在一起，你是他最想要的东西，他当下被你吸引了，他甚至觉得你闪闪发光，所以他一直想要得到你，他为了得到你他妥协了自己，甚至所以你会觉得刚开始你跟他相处的时候，你总觉得他都是什么都依你，什么都为你，可是最后面怎样，他没有去真实的兑现他的承诺。原因是什么？因为为了得到他妥协你，所以他有没有真心爱你？这边看到的是欲望，火也是代表欲望的状态，因为他如果没有得到你，他会非常非常的痛苦。
所以他今天他爱你吗？他没有得到你痛苦，可是他爱你，他痛不痛苦？我觉得爱你痛不痛苦这一个部分还好，但是我可以看得到说他跟你之间，他有那一种一见钟情的能量。但是这个一见钟情的能量长久，我们说雷电的强大在于放电，然后让天空变得亮，那就会有雷声。那这个光线它有没有照亮了这个地球？可是它却掀起了海岸的波澜，是一种破坏性的，是一种强烈的 power 的。所以也就是代表，你跟他之间，你激起了他都是热情跟激情，所以你跟他之间的感情会像闪电一样快。他当下他有爱你，可是那种爱来自于欲望跟得到，好、哦、跟享受你的好。那你们两个人有没有命运的束缚？我说有的，你们两个人确实有命运的束缚的能量是非常非常强的，而且这里又有火的牌，所以就代表说他对于你的爱本质上火会消耗掉他接触的东西，所以他一开始他喜欢你的时候他就燃烧，迅速的转变成美丽跟混乱跟激情，所以那时候他一开始接触你的时候，他觉得你是他的阳光，你是他的光明，你是他的温暖的天堂，只是热量太大了，所以就会像你们的感情其实爱得很厉害，像凤凰从灰烬中升起一样，可是燃烧殆尽之后虽然得到了重生，可是你们两个彼此可能也要离开了，所以这一段的感情不论对你或者对他的爱的非常的痛苦，他觉得你可以消耗他的痛苦，你可能消耗了他上一段的感情的悲伤，但又重新燃起了他另外一段感情的伤痛，所以他对于你确确实实的是充满着热情，他只是想来驯服你，不论是他自己要浇熄他自己内心的欲火，或者是燃烧你心中的那一把火。我只能说这一个人他是一个享受那时候跟你之间，他比较享受当下，所以他跟你之间的爱情也会在当下。所以你会说这一个人跟你之间的感情是如何？我这一边看到这里有一个石头人，我觉得这个人刚开始他非常非常喜欢你，可是等到你们之间确实会有断开的能量，当你们的热情燃烧殆尽的时候，你们的关系会变得很无聊。可是你无聊不用紧张，不论你们现在的关系如何，这个人一直看着你，因为老鹰都是叫做相信你会超越自我，所以他相信你会比现在更优秀，那也代表是你对于他而言你是他精神的后盾，所以这一个人当时候燃烧的时候他得到了重生，即使你们现在没有在身边或是有在身边，他都会记得一件事，你是他人生中精神的后盾，所以那时候他对于你爱他确实有拿出真心，可是只不过这个真心也是燃烧的很快，他对于你的激情呢还是大过于这个真正的真心哦。那老鹰来自于东方是新的起点，那细微末节他都观察的你很仔细，因为他在天空上，所以他现在他不虽然他不知道在哪里，可是他眼睛一直盯着你，所以呢这个人是非常非常喜欢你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新的月亮，你有没有看到这一个情侣在干嘛？这个情侣他们是搂着腰在看风景，所以他有曾经在很爱的当下的时候，他觉得你们两个人是可以走到最后的，甚至那时候你们两个很爱的时候，他觉得你们新的开始是来到的，他觉得生命是一种循环，你不用紧张，你抽到这个牌卡恭喜你，这一个人他那时候确实跟你想要展开新的关系，你们有命运的连结，那最后面这个人会不会朝你前进？他还是会朝你前进的，因为他对于你们两个人感情是什么，是有一种我们说的就是月亮的吸引力来自于前世今生的业力，所以你们会分分合合的断开再重来的能量非常的强，所以无止境的一直重复这样的关系，所以现在是启动的时候，你们两个人如果要建立新的关系，或者是你们已经停滞了很久，我告诉你未来你们会再次的相遇，因为你们命运不会让你们轻易的去断开，甚至于这边有看到石头人，其实我就说他在观察你跟精神的后盾，那也就代表说你是他人生中精神的一种渴望，他就是停留在这里了，他对你也是保持警惕，可是他没有害怕，他只是就是停留在这里，透过他的眼睛跟身体跟耳朵的能量，他去感受你的存在，所以他一直在观察你，所以这又洞穴，我觉得他把你们之间的回忆放在很深很深自己的内心的那一种深处，所以这一个是一个洞穴，是一个原子人在刻画的所有的故事，所以你跟他之间的记忆他是记得牢牢，他从来没有忘记，只是此时此刻你是他内心一个安静的地方，
是避难所，所以我觉得这一个人他对你曾经有热情，可是最后面你将会成为他的家人，成为他的避难所。他一开始有骗你的能量，这是欺骗欺骗，为了得到你，满足于他自己的内在。可是时间久了以后，你们发生了很多轰轰烈烈激烈的事情，最后面导致于他时时刻刻他就想要知道你过得好不好。所以不论你任何关心你们两个人之间，他是默默在关心你好不好，甚至他用音乐来想念你。那还有他想起你的时候，他非常爱你，因为他每想起某一段音乐的时候，他都会想到跟你之间的点点的滴滴。所以他想你的时候，他都透过音乐在想你。那你们两个有没有定情的歌？如果定情的歌，确实那个歌会时不时刻的提醒他跟你之间的爱恋，所以他确实有把真心给你，只不过他那时候确实有骗的一个能量。你也可以说他长久以来他就是一个花心的人，他对你付出真心的前提，他也可以同时的付出跟别人的真心哦。他对你的欲望非常非常的强大哦，他知道跟你之间是玩火，他你会让他兴奋，你点燃了他内心的那个欲火，他感受到激情。那你们两个人也确实是因为可能没有了激情离开，所以你们关系很容易就是我们说的短暂性的关系、开放性的关系。那来得快去得也快，可是会有纠缠。可是最后面这段感情确实有人会说我可以回到原本的那种激情，那可能要由你去创造，因为他跟你之间的感情是潮起潮落的争斗，时而好时而坏。确实这段感情你们要学会去练习表达你的感情，他才会觉得跟你之间的关系到哪里。所以这一个人呢，你跟他爱得轰轰烈烈的，那我觉得有爱，只不过这个爱情就是周杰伦那个爱情来得快就像龙卷风，有没有？虽然你走不了，可是他终究是会离开的，所以他对于你的爱情是有的，好吗？算双奔吗？也算，只不过说这段感情确实他有付出他的真心嘛，可是他比较不一样，他有爱你，可是他没有付出真心，可是他有爱你，他没有付出真心，所以这个人蛮妙的哦。因为什么？他可能利益取向比较重的人，好吗？喜欢我的记得给我的赞，如果这一把卡没有办法解决问题，记得留言加订阅可以获得20分钟免费的占卜一次。那如果你已经使用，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呢，每3个月可以得到一次的文字占卜回馈，每3个月都有。那再来就是向天更新聊你的心，如果你已经订阅了还没有办法满足你，那当然记得小赞助可以看到更多的芯片占卜术，也在会员频道只有电脑版才可以加。那我们就。